大家好。你好。你好。Hello. 你好。你好。你叫什么？你叫什么？你叫什么名字？ What's your name? 你叫什么？你叫什么？你叫什么名字？我叫谢天卫。我叫谢天卫。My full name is Zichenwei. 我叫谢天卫。我叫谢天卫。我是老师。我是老师。I'm a teacher. 我是老师。我是老师。他是学生。他是学生。He is a student. 他是学生。他是学生。再见。再见。Goodbye. 再见。再见。这是我爸爸。这是我爸爸。This is my father. 这是我爸爸。这是我爸爸。这是我妈妈。这是我妈妈。This is my mother. 这是我妈妈。这是我妈妈。这是我太太。这是我太太。This is my wife. 这是我太太。这是我太太。这是我儿子。这是我儿子。This is my son. 这是我儿子。这是我儿子。谢谢。谢谢。Thank you. 谢谢。谢谢。不谢。不谢。You are welcome. 不谢。不谢。这是谁？这是谁？ Who is this? 这是谁？这是谁？这是王小华。这是王小华。This is Wang Xiaohua. 这是王小华。这是王小华。他是我朋友。他是我朋友。He is my friend. 他是我朋友。他是我朋友。你结婚了没有？你结婚了没有？ Are you married? 你结婚了没有？你结婚了没有？没有。没有。No. 没有。没有。这是我弟弟。这是我弟弟。This is my younger brother. 这是我弟弟。这是我弟弟。他是工程师。他是工程师。He is an engineer. 他是工程师。他是工程师。
他在中国。他在中国。He is in China. 他在中国。他在中国。他在上海工作。他在上海工作。He works in Shanghai. 他在上海工作。他在上海工作。他姐姐在哪里工作？他姐姐在哪里工作？ Where does his sister work? 他姐姐在哪里工作？他姐姐在哪里工作？他在北京工作，他是工程师。他在北京工作，他是工程师。She works in Beijing. She is an engineer. 他在北京工作，他是工程师。他在北京工作，他是工程师。请问王先生，你在哪里工作？请问王先生，你在哪里工作？ May I ask, Mr. Wang, where do you work? 请问王先生，你在哪里工作？请问王先生，你在哪里工作？我在 San Francisco 工作。我在 San Francisco 工作。I work in San Francisco. 我在 San Francisco 工作。我在 San Francisco 工作。您住在哪里？您住在哪里？ Where do you live? 您住在哪里？您住在哪里？我也住在 San Francisco。我也住在 San Francisco。 I also live in San Francisco. 我也住在 San Francisco。我也住在 San Francisco。谢谢。谢谢。 Thank you. 谢谢。谢谢。 John， 你住在哪里？ John， 你住在哪里？ John, where do you live? John， 你住在哪里？ John， 你住在哪里？我住在 New York。我住在 New York。 I live in New York. 我住在 New York。我住在 New York。 你有没有哥哥弟弟？你有没有哥哥弟弟？ Do you have brothers? 你有没有哥哥弟弟？你有没有哥哥弟弟？没有，我没有哥哥弟弟。没有，我没有哥哥弟弟。 No, I don't have brothers. 没有，我没有哥哥弟弟。没有，我没有哥哥弟弟。我只有一个妹妹。我只有一个妹妹。 I only have a younger sister. 我只有一个妹妹。我只有一个妹妹。你结婚了吗？你结婚了吗？ Are you married?
你结婚了吗？你结婚了吗？我结婚了。我结婚了。I am married. 我结婚了。我结婚了。我有一个儿子。我有一个儿子。I have a son. 我有一个儿子。我有一个儿子。你是哪里人？你是哪里人？ Where are you from? 你是哪里人？你是哪里人？我是上海人。我是上海人。I am from Shanghai. 我是上海人。我是上海人。我是在 Los Angeles 出生的。我是在 Los Angeles 出生的。I was born in Los Angeles. 我是在 Los Angeles 出生的。我是在 Los Angeles 出生的。我是中国人。我是中国人。I'm a Chinese. 我是中国人。我是中国人。我会说英语。我会说英语。I can speak English. 我会说英语。我会说英语。我也会说俄语。我也会说俄语。I also can speak Russian. 我也会说俄语。我也会说俄语。他不会说英语。他不会说英语。He cannot speak English. 他不会说英语。他不会说英语。他会说日语。他会说日语。He can speak Japanese. 他会说日语。他会说日语。他在学英语。他在学英语。He is learning English. 他在学英语。他在学英语。他英语说得很好。他英语说得很好。He speaks English very well. 他英语说得很好。他英语说得很好。我只会说一点儿。我只会说一点中国话。I can speak a little Chinese. 我只会说一点儿。我只会说一点中国话。 이제 거의 다 됐어. 你会不会写中国字？你会不会写中国字？ Can you write Chinese characters? 你会不会写中国字？你会不会写中国字？不会，我不会写中国字。不会，我不会写中国字。 No, I cannot write characters. 不会，我不会写中国字。不会，我不会写中国字。
再见。